在中强，古人是我渴求回答的。我叫杨全，一名90后，老家是文字的，在中强修车15年。初中毕业，19岁入行，25岁和我媳妇在中强四环路开店。这些年始终坚持能修不换，像底盘异响，别人那里动不动都换中程，在我们这里换胶套就行了，绝不坑人。每辆车我都用心去对待，平匠心修车。我追本不会花言巧语，但我保证靠谱、放心、省钱。不管你车有什么问题，想比价随时找我。耍到就是缘分，给努力修车的90后点个赞支持一下。